开！我没事，没事。来喝喝。今天是我们江家大喜的日子，而且是双喜临门，是不是？怎么能不好好的庆祝呢？啊？随意随意啊！诸位，我们大家是不是应该好好的庆祝一下？来，喝一杯，我敬大家一杯。来，来，我敬大家一杯，干！少爷，我知道您心里高兴，不过酒还是少喝一点啊。什么少喝一点？大家不是正高兴吗？大家是不是很高兴啊？这酒不能少喝。不过说起咱们江家的喜事，你们知不知道谁的功劳最大？啊？你知不知道？啊？你说，你们说，是力宏？错了，你们都错了，你们都错了。功劳最大的是我的太太。秋琴，你们都没想到吧？秋琴，你站起来，站起来！我们大家敬秋琴一杯，好不好？来，敬秋琴一杯，来，你别喝了。我没有喝醉，为什么不喝？大家本来就应该敬你一杯，大家本来就应该敬秋琴一杯。志和。知道呢，怎么可以不让大家知道？你们大家都应该知道，秋琴是我的太太，但是她为了江家的香火、江家子孙的责任，她毫不吝啬的接受了力宏。我要感谢秋琴对我的宽宏大量。我要谢谢你，不只是我要谢谢你，你要谢谢秋琴，我们两个敬秋琴一杯，来。你怎么不干呢，力宏？你不喝没关系，我帮你干。
不高兴，我没有忘记您。我们江家一向是母亲最大，妈您说了算的，您说一没人敢说二的，我妈说一没人敢说二的。妈，您看我是不是应该再娶第三个？人家说多子多孙多福气，你们大家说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少爷，少爷，您醉了，别再说了。我没有醉。我清醒得很。妈，您说我是不是应该娶第三个？没关系，反正我是您的儿子，您说了算，您要我再娶我就再娶，反正我是有名的孝子。再说咱们江家产业这么大，两个儿子怎么够？我们是不是应该再有第三个、第四个？对，我们就为江家的第三个、第四个儿子，我们再干一杯。来，再干一杯。你喝醉了，我扶你进去。我没有醉，我没有醉。对对对对对，少爷，您没喝醉。我们先洗把脸，待会儿再继续喝啊，洗把脸。对。走，待会儿我还要再敬秋琴一杯。哎，好好，先洗把脸，洗吧。好，再洗把脸。走，我没醉，没醉。各位，对不起啊，刚才志和喝多了，让大家见笑了，对不起。别这样说，今天这么好的日子，别说少爷喝多了。我们大伙是不是也要喝个高兴，对不对啊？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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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了江家的子孙，枝繁叶茂，干杯！啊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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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